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走着走着没路了，兄弟们，这得上船了，挖机得上船了，马上就带大家体验一把挖机上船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。走，别问兜里多少钱，就问你的青春还有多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挖机小何，兄弟姐妹们，今天沿香葱小道出发，渠县来活了。兄弟姐妹们，路过这块两根竹子给倒了，我们把这个路给它清理一下，别大晚上谁再碰到上边。注意看，兄弟们，刚走没多远有一个大坑，填起来。兄弟姐妹们，我真是服了这俩兄弟了，我藏在这河边他都给我找着了。二位兄弟呢也是我的同行，大龙和谢娃娃，听说我的脚受伤了，专门过来看我，太感谢了，而且还冒着大雨带我上镇子过来吃饭，带我吃了镇子上特别好吃的锅盔，加凉粉哈。加凉粉这样子，我们这个口感好。哦，兄弟姐妹们看一下。三汇的锅盔加凉粉，哎呀，这个量真足啊！兄弟们，看着就香啊！兄弟姐妹们，有没有知道三汇的锅盔？一人来一刀，一人来一包。下的我们宁夏的特产，宁夏的枸杞啊！谢谢，感谢，好。感谢你的枸杞。哎呀，没有，这一点心意，家乡的特产没有啥啊。好嘞。哎呀，这美景云雾缭绕，泡点枸杞喝，兄弟们，这么好的风景不停下来歇歇脚，浪费了。我们宁夏的枸杞啊，北瑞源枸杞，宁夏的老牌子，做枸杞20多年了，小袋包装，喝一袋拆一袋，方便储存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好枸杞啊，它是飘在上边的。哎呀，想吃个好枸杞，相信小孩的兄弟们，你们去拍一袋。这条道啊，就是路破了点，风景是特别棒。兄弟姐妹们，正儿八经的原生态风景啊，特别漂亮。坏了，兄弟们，没路了，前面是一条河呀！我的妈，这咋整啊？哎，有船吗？来，兄弟们，大家接一句。哎呀，兄弟们，来船了，有希望了啊！船终于来了。哎呦，慢点。哎呀，我的妈，这角度不对呀，这个没戏了！我这趟是赶不上趟了，这回只能等下一趟了。这回没办法，船装满了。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走着走着没路了，兄弟们，马上就带大家体验一把挖机上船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。走，也都是的哇，都免费哈。哎，那还挺好的，方便老百姓啊。我都要5块。哦，以前摩托车要5块3块的哈。哎，对哦，原来嘛，对早嘛。哦。但现在存在就不存在了，这是说它主要替代方便。对。来了啊，兄弟们，准备上船了。可以了，兄弟们，大爷给我招手，准备上船。上船了，兄弟们，上船了。我这也是大闺女上轿头一回啊，不会开烧去晕船吧，兄弟们？说心里话，兄弟们，把挖机开到船上边，这还是第一次。靠这边啊！我就和大哥这货车并排停着。说实话，多多少少还是有点晃，但是能接受得了。哎呀，美啊，兄弟们！我坐着挖机坐着船，爽！这可能是我开着挖机游全国最舒服的几分钟了吧？免费的船坐着，这叫一个舒服呀！刚才老哥给我说了，这个船啊，一次能渡个100多吨，也不小了。兄弟姐妹们，大概也就是10几分钟就到对岸了。现在我下船，谢谢了啊，大爷，谢谢。好吧，兄弟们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更新到这儿。喜欢我的视频，点个小赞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谢谢大家，感谢。开着挖机游全国，今天出发，伟人故里广安市。别问兜里多少钱，就问你的青春还有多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挖机小何，今天是5月9号，今天我正式从四川的渠县出发，广安市。前一段时间啊，都在这山里边跑，今天刚出渠县。这个路是真宽敞，兄弟姐妹们、叔叔阿姨们，我现在的这个位置位于渠县的定远镇。刚才路过，我看一个阿姨和一个大哥在那里搬石头，大概200多斤的大石头。车走的有点急，我现在过去看看有没有需要帮忙的。有需要帮忙的话，挖机开过去给他们帮忙。我的妈呀，你看嘛，这玩意儿这么大的石头，需不需要帮忙？来吧，那就感谢喽。没事。这个做的是那个啥，是排水是吧？哎，排水的，排水，这个一不拦到它，这个尾巴要垮下去。我那个上面有夹子，稍等一下，我马上过来给你弄。好他们吧，这个太重了，不是拿人工弄的东西。水一大的话，就容易往屋里跑啊。哎，对的。来，开始比划，兄弟们，今天这个活啊，主要用到的是拇指夹。我把挖机铲斗给它卸掉了，视线好一点，分量也轻点，干起活来就轻巧方便。好家伙，兄弟姐妹们，这全是1米多长的大条石呀，这根本人工搞得太费劲了。好歹我这挖机有拇指夹啊，人指挥上给它摆正了，摆顺了，摆好了。今天就是玩积木的一个活。这个活啊是这样的，因为下雨长期积水，这个外边的水往屋里倒灌，所以说大哥在这个地方搞了一个排水沟啊，雨下大了，水直接就排到外边去，排到马路上去了，然后用石头把边上给它挡住，防止塌方，顶多1-2个小时就给它搞定了。兄弟们，现在装铲斗，
把这个地方给大哥平一下，因为这个地方啊靠近房子，他要在这个地方打点路面，将来人通行好通行，打个10几公分厚的这个混凝土和这个门口连起来就行了。吃饭。哎呦，活没干多少，又让吃饭呢。大概啊就垒这么个样子，我这手艺不咋地啊，又蹭你一顿饭啊。怎么这么讲呢？我们自己人搬的话，那个水沟，别说2个小时，起码2天都搞不完，还搬不动大的。正好路过，我看你和阿姨在那拿人搬，我说太费劲了。刚好走完这说，我说这个钩机周游318的啊，我还在说了还没5分钟。一回头还问我们哦，我还以为说得完的，视频上有看到过，对，像这种的嘛，以为都是说得完的，对，真的这个师傅是的，一回头就过来找我们，免费帮我们搞了2个小时，谢谢了，没事，小活，实际上也比我小，我小，阿姨搞了好多菜啊，哎呦，我这一来给你们添麻烦了，这整那么多菜，没事，有腊肉。酒都不喝了，不喝，我也不喝酒。谢姨了哇！哎，阿姨你太搞得多了，这么多菜，你赶紧坐下吃嘛，坐下吃嘛。啊，哎，好的，阿姨，好。菜这看嘛。好，够了，好，谢谢你。我们市场的菜嘛。好吃。这个都是本地的，都是个人种的。对，下来了。天太热了，我得给图乐吃点东西，喝点水。没事，你不用客气。好嘞。好，谢谢。广安市人民欢迎你。越往中午天气越热，我得抓紧时间找一个有阴凉的地方，有树的地方。今天的温度大概最高气温35度左右的样子。我现在抓紧时间得找一个凉快的地方停下来休息，给图乐也喝点水，因为天气太热，小狗需要水。下坡了，哎呀，终于下坡了，这个还是下坡比较舒服啊。兄弟姐妹们，已经到达广安市，马路特别宽，环境也特别棒，太漂亮，这个马路真的很漂亮。兄弟姐妹们，找了一个停车场，先停下来整顿。哎呦，饿极了，要喝水啊！他要喝水，喝吧。热坏了吧？给你，趁着这个天热，给它洗，好长时间没给它洗了，洗个澡，还得洗我的洗头膏，这没办法，再没有啥给你洗了，这不洗不行啊，不洗你这都脏成啥样了？还挺听话是吧？这个脏的哟，你老往我车下面跑，你车下面全是黄油了啥的，你蹭的全身都是油。虽然说是夏天，但是抓紧时间给它擦干了。别感冒了，擦干了就不冷了，要不太冷。洗完了，赶紧晒晒太阳。哎呀，图乐这一个澡洗的精神了啊！哎呀，这个澡给你洗的，大家看一看这小图乐是不是长大了？2个月的时候我带的，现在在我身边待的快1个月了。我要服了，我一到地方你别弄了。广安的。哎呀，哦，感谢，真的感谢。哎呦。这还是你们当地的给我打电话，他要过来给我送东西，问有没有冰箱给我。我说你别买啥，别买了，这成啥了？这天天出来，他们怎么知道我？路上我过走，他们好多都看到我了。今天路上看到。对，你要停到一个地方，他不容易发现。你在路上一走，大家都知道。对，到广安来了，我们反正同行。怎么说吧，我其实就比较向往这种生活。那走了。慢走。哎呀妈呀，刚停下来车就有人投喂。走过了。太多了，那这一点点，我在这么多树上的，我过去摘的。哦，你刚过，我就过去摘的嘛。谢谢，哎呦，那我就不陪你了。感谢，谢谢。不成的感谢哟。赶紧回。要有缘再聚哦。好，一定。回吧，还拉着人了啊。我丈母娘就2个人啊。那就感谢。好嘞。大老远又追过来，哎呀，你也真转一点点路啊。大哥们开着车追过来给我送枇杷了。好嘞。嘿，这哪能吃得完呢？这刚摘的，这个多新鲜！这个兄弟们，初到大美广安，我已经感受到了广安朋友们的热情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更新到这儿。喜欢我的视频，点个小赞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谢谢大家，感谢。
我今天这个饭，你吃也得吃，不吃也得吃，知道吧？来广安你就听我的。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直接被广安的粉丝拿下。别问兜里多少钱，就问你的青春还有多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挖机小何，兄弟姐妹们，今天呢，我来到大美广安。兄弟姐妹们，找到了景区的停车场，我们先停下来歇歇脚，一定要给大家拍一拍广安的美景。我就是这个人，我真的我带你吃饭没事，你明天要玩。我带你进去参观一下，因为我从小都是在这块长大的。哦，对，不是我的意思，你先去那儿休息一下，因此我不是我房给你订好了。哎呀，不用，那不行，我带你去吃饭，好吧？我跟你说，你这整的我也不知道。没有，咱们那个让你感受一下。我刚摸狗了，没事。让你感受一下咱们广安人的热情。我也喜欢狗，我养狗养了8年，专门养狗的。对。哎呀，兄弟们咋办呢？这广安人也太热情了，刚到广安就被人家给摁到这儿，走不了了，兄弟们。广安的卤鹅，兄弟们。哎呀，你搞这么客气，赶紧走。你是客人吗？感谢。好，感谢。那往我们南方走的路上啊，经历看过很多，帮助也很多。我们看到你做很多正能量的事情，特别值得敬佩。感谢。来，欢迎来广安。谢谢。小何和老何哈。这都是老何家里人，陈家茂那种都是自家人，是，欢迎。哦，他们告诉我说你也姓何，我说那一定过来。对。拿起啊！你带上。不，这我来给你尝味道哈。哎呦，吃了又拿，这能行的？那我不行呢。妈呀，热情到你没有办法。刚吃完饭，兄弟又说了，给我挖机找一个凉快的地方，说是晚上还要带我去吃饭，坚决不能去了，兄弟们。我还是找个地方给你住。不，我知道你担心我睡不好吃不好，你不用担心，你的热情我表示感谢，真的啊。然后那个吃饭的话，一会儿晚上必须要安排的。我先去忙，行，你在这儿休息一下。好，你拿着，你放不下了那个啥，你送给粉丝。不是，下次你再出去找个地方遇见那个啥了，你可以转送给他们。对，你的好意我真的心领了，真的不能再给添麻烦，不去了。我到饭点了，你必须得吃饭了，是吧？到饭点，我一人解决行了。你来到广安，的确得听我的。那我真的不去了，我要去我干啥？我一个人饭也好解决干啥？不，该吃饭咱们得吃饭，不，吃了饭再说，好吧？吃了饭再说。哎呀，真的该吃饭。就那我这心里我过意不去啊，是吧？真不去了。我今天这个饭，你吃也得吃，不吃也得吃，知道吧？来广安你就听我的，好吧？哎呦，走了，兄弟们又开劝了，没办法呀，我不过来他跟我急眼，就拿2袋就行了嘛。把这个都拿啊，多拿，太多了。哎呀，我这身体够壮了。哎呀，感谢。没事。兄弟姐妹们，叔叔阿姨们，现在准备收拾帐篷。我的睡袋基本上用不上，现在天热用不上。我有时候就是靠一靠，这是枕头，这个是一个窗户，都有纱网啊。这边也是一个窗户，这个地方也是一个窗户。马上收拾完，带大家看一看广安的美景。出发，兄弟们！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路见不平一动挖，开着挖机就出发。兄弟姐妹们，今天出发重庆市，老规矩，兄弟姐妹们，出发之前啊，先把料给它备着。大家看，这不就用着了吗？可惜我这个料有点少，不过好歹给它垫垫，就不卡轮胎了。哎呀，这一段路凉快呀，两边全是树，太好了！发现宝贝了，兄弟们，这个东西可是好东西呀！一路过来好多坑，但是没有料。它这个的话就是废旧的马路油坯子，里面有沥青油，也有砂石，就垫起路来它不容易塌陷。去年在西藏老是用这个电路。看兄弟们，前面又出来限高了。我这一路上啊，最担心就是限高，路况不好我都不担心，就怕限高。不过这个好像差不多能过去。过去了，来会儿，兄弟们，开始给它填起来。这边啊有2个坑，大概10几20公分深吧。路有坑，我有料，咱们抓紧时间把这个事儿给它办了。完活，兄弟们，继续出发。兄弟们，越走越不对劲儿啊，越走路越窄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今天这个路走的是导航给我导到这个山里边来了。虽然说翻山的路比较窄，但是风景特别好。哎呦，还有枇杷吃，长得不大，这个儿有点小，我们尝尝看甜不甜。味道不错。
再来一个吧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终于回到这个主路上了，兄弟们，马上进市区，兄弟们，天气有点热呀，兄弟姐妹们稍作休息，继续出发。确实啊，天气有点热，兄弟们进了市区了，我们先去检查一下车辆。你好，好嘛，遇到粉丝了。小何啊，是你的粉丝啊！你好，你好，欢迎来到我们重庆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看你买台挖机啊，今天过来看一下，为了你才过来的。为了我买一台挖机哦。真的，今天专门来，他给我打电话，他说你要过来。我才订的，刚才才订的，刚才。刚订的。刚订的。好，我是你主播兰的粉丝。主播兰的粉丝。对呀。哦，太热情了，大家伙！哎呀，刚一到就被粉丝给包围了。拍照，拍照，兄弟们，现在是拍照环节。下一位。下一位。我就别动了啊。我必须给拍好啊。我那边的那个。来。也是你粉丝。好。这样啥的礼物呢？我单独给合适拍的。哎呀，兄弟们，我最愁就是头尾这个环节，是不是？就是那个米花糖，这是我们当地特产。重庆的这个麻花，这有点太多了吧？哎，没事，有点太多了。这个是一个新意。哎呦，兄弟，这让我说啥好？这是我们白事业的特产。你感谢，兄弟姐妹们都说重庆是一个热情火辣的城市，是一个包容的城市，我算是见识到了，兄弟们。谢谢，感谢。兄弟们，重庆的火锅吃了，重庆的夜景看了，重庆人的热情更是让我难舍难分。一个热情火辣的城市，谢谢，感谢。好吧，兄弟姐妹们，继续出发。从未把自己当作英雄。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被警察叔叔拦下，是什么样的一个心情？路见不平一动挖，开着挖机就出发。别问兜里多少钱，就问你的青春还有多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挖机小何，兄弟姐妹们，今天我们出发宜宾市。据听说宜宾的主海特别漂亮，一起带大家看一看。哎呀，注意看，兄弟们，前面查车了。指挥让我靠边呢，我们先靠边看啥情况，应该不会有事吧？我这驾驶证啊、行证啥都有。你好，警官。哦，好，稍等。这是挖机的啊，这是挖机的操作证，这是我的挖机的操作证。这个你有操作证就行，有操作证就可以哈。好的，谢谢。这页，哎，在这边。好嘞，谢谢啊，给你添麻烦了。没什么问题，放心了。查了一个操作证、行驶证还有驾驶证，继续出发，兄弟们，天黑之前到达宜宾市。Hello， 到了，兄弟们，下了这个山就到了宜宾市了。兄弟们，打卡宜宾三江口，大家快看了，宜宾当地的人把这个江里面野鱼快喂成这观赏鱼了。下着小雨，继续出发，带大家看一下蜀南竹海，竹海之都，欢迎您。据听说这块这个竹海啊，好几万亩呀！哎呀，看看人家这个环境，来，兄弟们，这不竹林隧道吗？这个兄弟姐妹们，刚到景区停车场，给小图乐喝点水，天气太热了。我们都是您的粉丝啊！哦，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刚刚看到您路过来，车上有水。到了蜀南竹海，先送您个扇子。哎呦，谢谢。给你带点水。哎呀，别送了，你看我那上面还有水。哎，这个随时都可以喝的。哎呦，感谢。多喝点水。感谢。何老师，你都来了我们蜀南竹海地界了，一定要进去好好看一下。我刚到，我说停下来稍微休息一会儿。啊，您这个缓冲好了，这个我们蜀南竹海也特别漂亮。来都来了，必须要进去逛一下。啊，路过来的时候那竹子特别多，上面会更大更漂亮，是吧？啊，所以您一定要去一趟啊。我们现在出发可以不？我自个儿去，不用你们，你那啥。没事，我们陪一下。你们是景区的？哎，对，我们景区工作人员，就现在这是我们的这个游客中心。看到您来了，我们立马就冲过来了。啊，对呀，都是粉丝啊。对呀，看到您拍的视频特别好，对不对？你听我跟这样，我待会儿该买票，该坐车，你们忙，你们还有这么多好多事，我就不跟你们一块儿，真的不好意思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高老师，你看这是我们景区地图，您先了解一下。我一看现在到饭点了，挺大的。到饭点了，咱们要先吃个饭。哎，不，来都来了，先尝一下我们的全竹宴。对，吃的全是竹子，竹子做的哈。对。走吧，都在。哎呀，真的要陪您吃一下。好，谢谢，感谢。哎呦，这个，哇塞，兄弟们，这里边的风景我可能只有在画上面见过。哎呀，漂亮，大家有机会一定过来转一转。来吧，兄弟姐妹们，上去带大家体验一把竹海的魅力。
兄弟们，前面发现一个大坑，民警也逛完了，我们开始干活。路过的时候，在这三岔路口发现一个大坑，没有料，刚才去倒腾了点料，正好在这个右转弯道上，确实挺危险，挺大一坑，一斗料都给我用完了。填好拍完以后啊，我们再给它压一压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就完事儿，继续出发。路见不平一动挖，开启挖机就出发。又是一个，兄弟们，继续。反正呢，我今天也不着急赶路，该填的都得给填了。今天这咋回事？坡越大，坑越多啊！这今天路中间一个坑。搞定，又有新情况，兄弟们，这边可能是下雨，滑下来一堆土，我们以最快的时间把它这个土给它清理掉。哎呀，兄弟们，现在问题来了，上面放不了，只能往后放了。现在刚才我左侧放了一斗，但是它还往下流，只能放后边了。速度得快，姿势得帅，早点弄完，早点我们下山。不管怎么地，今天晚上不能在山上过夜呀，兄弟姐妹们，不行不行，兄弟们，车太多了，好歹哗啦哗啦，我得出发了，这车太多了不行，而且呢又在坡道上，抓紧时间。好了，完事儿。这主要是下雨造成的，下雨雨水一大哗就下来，这样一搞就行了，能通车就行，走吧。好吧，兄弟姐妹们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更新到这儿。喜欢我的视频，点个小赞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谢谢大家，感谢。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在贵州遇到特大山洪，别问兜里多少钱，就问你的青春还有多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挖机小何，兄弟姐妹们，今天正式离开四川，进入贵州地区。兄弟姐妹们，过了后边这座桥，我将正式离开四川地区。四川的朋友们，再见！贵州的好朋友们，小何来了。兄弟姐妹们，不得不说，贵州这个山是真大呀！坏了坏了，兄弟们，这块有落石啊！开始比划，这个应该是昨天下雨造成的，全部是石头，几乎占了一半的路面，这个必须得清理了。恰巧又在这个弯道上，来回会车极不方便。目测一下，大概滑下来有个2-3方的石头，而且呢，上面滴滴答答的还在往下滑，挺危险的。这个地方速度搞快，抓紧时间搞完，我们抓紧撤离。主要大家看前边还有一座桥，桥的跟前错车就困难很多，所以这个地方必须给它清理出来。完活了，兄弟们。这主要这个上面我还往下流水啊，主要是把路面清开，对向车能来回错车会车就可以了。就现在堆到那个地方，实在没地方放，上面还在往下流水。出发出发！哎呦，兄弟姐妹们，这咋又一堆呀？好家伙，这都是拿人弄，拿人哪能弄得动？这么大的石头，我看看，啥时候塌的这个？昨天晚上塌的。那这样吧，你给我看点车啊，你们给我后边的车、前边的车看着。我先弄到边上，先让车通了啊！你把车拦好就行了啊！没事。路见不平一动挖，开始干活，兄弟们，道路已经封闭了，兄弟姐妹们，我们开始比划。现在我的第一任务，先把它堆成堆，然后呢，小兄弟的意思让我把这石头给它甩到路的右侧。速度，兄弟们！现在路是一个封的状态，过往的车辆已经排了好长的队伍，尽量不要耽误大家的时间。哎呀，不少嘞，兄弟们，这得有3-4方石头，这个。最后一点点了，马上完活，大家伙都等着急了。完事儿！哎呀，请吃个饭，不用请吃饭。那我就前面走了，因为车来回上下堵的车太多了哈。好，那谢谢您啊。没事，安全嘛，安全放在第一位，对吧？哎，好的。哎，走。看着路上上下的车都堵，着急的我搞得一身汗。哎呀，雨后的景色太漂亮了，兄弟们，我是从那个地方上来的。昨天晚上雨太大了，你看这个河里边水都成黄河了。哎呦，你大半夜你又跑过来干嘛呀你？大哥，请你吃饭，今天非常感谢你了。哎呀，不用，那
感谢啥？吃个饭嘛。不用，你帮我们干什么酒啊？你不干我们要干多久啊？不用，你听我跟你讲，要不然我要做多久？谁见了你记住，谁见了谁都会去帮忙，吃饭不吃饭，钱不钱的，只想的就是咱们抓紧时间把路搞通。有缘再见。好，太客气了，大半夜追过来，好，太客气了，谢谢你啊。好，没事，慢点开，天黑了啊。再见。又要下雨啊！哎呀，这闪电哗哗的，怕啥来啥，兄弟们，又开始下雨了，哗哗的。那个冰雹直接砸在我这个顶上，那是刺耳那种声音。我的妈呀，大冰雹啊！马上3点了，还在下。4点55，马上5点钟了，还在下。大家看一下这雨有多大。说心里话，兄弟姐妹们，我怕了，不敢睡了，我彻底不敢睡了。下不了车，兄弟们。下不了车太危险了。天是亮了，看到这番景象太吓人了，兄弟们。希望附近的老百姓一切安好。前边有辆车，一辆越野车扣在那个地方，我们过去抓紧时间把路给清一下，救援一下。这个地方呢滑坡了，左侧堆积了好多泥，车压根过不来，我得把这泥清理一下。大概先给它整一下，车能过来就行了。下面我也不知道，下面你慢慢的走，不要着急。兄弟姐妹们，灾情不能等啊，火烧眉毛了。我能干啥吧，兄弟姐妹们，先这样。此时此刻，我得开着挖机救援了，疏通道路，好吧，兄弟姐妹们，先这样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在贵州省大方县朴井镇展开救援，根据现场指挥指示，把这个路边这个树枝子要给它清理一下。我们现在主要的任务就是把现场的道路给它清理开，保证让大型设备畅通无阻到达灾区。灾情比较紧急，天一亮，大量的救援人员已经抵达现场，我们大方县的救援人员到的也比较及时。说句心里话，兄弟们。看到他们，我都要掉眼泪了，我说不出来的感觉，兄弟们，突然间心里特别的感动。作为一个宁夏银川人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种情况，自己也是被吓到了。从昨天晚上到现在，一直战战兢兢。大家伙的到来，让我们和当地的老百姓有了底气。此时此刻，我真的想摸着胸口说，他们才是我学习的榜样。那你那个水就不会那么急了嘛？因为全部那个泥土把它堵在那里急了，又不敢走。对。旁边的大姐给我讲，前面有垮方，让我抓紧时间去处理一下。出发，兄弟姐妹们，这个地方垮塌了，一定要把这个地方给它清理一下，改变水的流向，不要让它进了停车场淹了车。现在所有的卡友们都特别着急，特别担心。昨天晚上呢，我也在那个停车场，早晨起来大家都看着我，看我怎么办。别的不说，我一定要尽自己最大的努力。已经清开了一部分，现在救援车正在通过，大家注意看，前面又是一台挖机，应该是当地挖机司机赶过来救援了。好了，兄弟姐妹们，大概就这样了。右侧的再不能清理了，再清多了它还往下滑。现在我开着挖机去下边看一看，下边应该挺严重的，走不了了，别走了，随时都有垮方，救援车又过不去了，又掉头回来了。我掉头，我待会儿我给你把那个树枝搞开。没事，兄弟们看，就这个地方把救援车给挡住了，水流比较急，再加上有这个树枝子，压根没法走啊。现在我们用挖机把这树枝子给它勾一边。我的妈呀，水流要大得很呀，挖机往后倒都特别吃力，不行啊，兄弟们，水太大了这个也。哎呦，兄弟姐妹们，都不忍心看。注意看，兄弟姐妹们，前面才是一个狠人，这大小轿车逆着水往上开。我先靠边，靠边让他往右侧走。哎呦，我感觉他很吃力啊！加油！哎呦，为啥让他往右侧走？右侧水浅一点，靠边上水太深。现在这个水的话太急了，基本上小轿车、摩托车就不能走，太急了这个水。完了，这辆走不动了。不是他，你问他有没有牵引钩？有钩子没有？没有，他那没有钩子。不行，我得给他挖一下去。哎呦，可以啊，兄弟们，他上来了，还得是我们救援人员啊，硬是给推上来了。你好，哦，你好。这你敢不敢过去？带我过去一下，我去开动态机来救援。有多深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你也不知道。迈过几个，你的就不敢走。不敢走，就是肯定不敢走。我跟你说，别走了。你试一下嘛，就是我过去开那个中载机来救援。你这样，你别过了。我先试一下，如果能过的话，我给开挖机把它带过去。可以。你这玩意儿轿车它本身要往起飘，你知道吗？对。它重啊。他们那种小客车都被那个水冲走了。小客车都被水冲走了，都上不来了。对，上面也这群有人救吗？有，那县里面县府都下来了，他们在那上面也在救哈。对。那我就下去吧，我下去帮忙去吧。那你们注意安全啊！对，你们挖进去，然后挖了把那边堵过去。
就是挖了把水隔开就行了，是吧？对，怕把房子推倒了，是吧？对，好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好，在这个地方挖啊。对。这你垫不起来，太深了，你看见没？垫不起来，你别垫了，水就1米多深，你看见没？垫不起来，你看吧，它那个水就1.3米深了，你人先不要在房子里面待了，那个地方水太深了，已经1米多深了，人不要在房子里边待了，人太深了，那个地方你想那么1米多深，我垫不起来，就没有土垫它。是吧？无能为力啊！你尽量不要在屋子里面待哈。大哥的房子泡在水里面，急得团团转呀，想让我用土给打个小坝，把房子给隔开，但是水太深了，实在是无能为力啊！兄弟姐妹们，这会儿雨已经停了，水小多了，我到下面再看一看，有没有需要帮忙的。主要是怕淹房子，其他都没有问题，就怕淹房子。像刚才那大哥一下，水淹房子淹了1米多深，没有办法，你眼看着没有办法。我得找点吃的，昨天晚上没吃饭，今天早上没吃饭，现在已经是中午12点多了。前边有个商店，弄点方便面吃吧。随便搞个方便面一吃，那你吃点饭。哎，不吃了，你们做，你们吃吧。那不行。抱起来，在我家吃饭。那你哎呀，玩在那里，快吃吧。我也是和你一样的。谢谢。哎呦，感谢。随便吃一点啊，没有肉。哎，这就好了，在这个非常时期有这饭，那已经很不错了。感谢。太感动了，兄弟姐妹，自己是开商店的，我要买方便面，不卖给我，方便面给我叼走了，让我吃他们家的午饭，而且他好像悄悄的给他女儿说了，先不要吃饭，让我们先吃饱。我一吃你们不够了。够。我说你们家淹的严重不严重？严重。那下面。大爷，我一吃饭你不够吃了。哎，你让他够了，吃好。这就是咱们贵州当地的老百姓，方便面不卖给你，你就在我家吃饭。太感动了，兄弟们，真的。给大姐送给我们老家的特产，太让我暖心了。我们老家的特产，你一定要收下。哎呀，萍水相逢，你能叫我吃一口饭，我已经很感谢了，真的。老家特产没别的事啊。兄弟姐妹们，先给大家更新到这儿吧。我先把大哥这个大半瓜车给救出来，车头下面全是石头，已经被卡住了。好的，兄弟们，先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开着挖机游全国的路上，继续救援，疏通道路。别问兜里多少钱，就问你的青春还有多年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挖机小何，有什么需要的就跟我说。我这个比较方便，兄弟姐妹们，现在大小挖机进入场地展开救援，像这种木头都给它往边上划拉。大哥说了，屋里的水出不来，让我从这个地方给扒开一个口子。第一，屋里的水能排干净；第二，车也能倒出来。不管怎么样，让屋里的水排干净，老是水泡着也不是个事儿啊，兄弟们。好了，这下就通畅了。谢谢老师了。没事，这个地方搞开，你的车能出来就可以了啊。我下面看看有啥帮忙啊。等会儿啊，我先让他这个车过去。这个大哥的半挂车走不了了，轮胎被沙子堵住了，下面全卡的是石头，大哥急的是团团转啊。我们先给他想办法搞出来。这个大家伙你给他送不走，后面车辆全部没有办法。哎呀，这还得小心了，别把车给大哥刮上了。把这个轮胎这个地方给他掏一掏，差不多让他往出开吧。这边也不行，这边还得掏，生了。你看这下面全部卡的是石头，哪能走得动？出来了。哎呀，谢地。乖乖的怎么弄？乖乖的给你放到哪里？这个放到哪里？往里边推一推哈。放到哪里？好，交给我了。大爷说话我听不懂呀，把这小罐罐给它放到里边。这应该是搅拌机的一个水泥罐，我们用拇指夹给它夹过去。放在院子里面没有水的地方，大爷有点担心啊。好了，完活，我看看前面路通了没有？可以了，兄弟们，路通了。剩下这个大的土方量啊，这个得大的挖机来整，我也就可以出发了，兄弟们，出发贵阳去检查一下挖机，因为我感觉水太深，有可能啊，挖机行走桥上面的那个排气孔会进水，早的检查一下，要不就把挖机油换掉。兄弟姐妹们，现在路是通了，但是交通管制，为了不影响救援，只能出不能进，所以大家伙想走这条路的话，最好是提前问一问。大家看看，刚下完雨，这又是一堆土，开始干活。兄弟们，先把这个锥桶给它放在后边，起到一个警示的作用，因为我在前边干活，放在后边会安全一些。这两侧你看这个地势比较陡，只要一下雨，绝对会有东西滑下来。好嘞，挖机清理它还是比较快的，2分钟。好的，再见了，父老乡亲。
祝你们早早的好起来，早日渡过难关。小辉就出发了，只能包大带到这块了。又开始下雨了，哎呀，好吧，兄弟姐妹们、叔叔阿姨们，我就出发去贵阳了。愿我们朴槿镇的父老乡亲早日渡过难关，早日的好起来，加油！